华硕文化，快来喂动物朋友吃东西。我们里面有附洗澡翻翻书和一个可爱的围兜兜，好可爱的围兜兜哦！再附一个可爱的洗澡翻翻书。我们现在讲解洗澡翻翻书，快来喂动物朋友吃东西。哇，猴子肚子饿了，我们来喂猴子吃什么东西呢？它喜欢吃什么？这个可以翻开。哦，它最喜欢吃香蕉。熊肚子饿了，我们来喂熊吃东西，它喜欢吃什么？蜂蜜。绵羊肚子饿了，我们来喂绵羊吃东西，它喜欢吃什么呢？你们要不要猜猜看呢？草，答对了。猪肚子饿了，我们来喂猪吃东西，它要吃什么呢？它喜欢吃红萝卜。你肚子饿了吗？你喜欢吃什么东西呢？这里面有蔬菜，有水果。小朋友，你都不可以挑食哦，每一样都要喜欢吃哦。接下来我要教你们怎么使用这个围兜兜。它这边呢有魔鬼毡，所以只要套在你的小朋友的脖子上面，粘住就好了，就不会掉下来。小朋友呢在用餐的时候，它掉下来的饭菜啊，都可以由这个透明口袋接住哦。这样子你的地板都不会满满的都是饭菜跟饭粒，这样爸爸妈妈都会清得很辛苦。那这个材质呢，都是易清洗的材质，只要放到清水那边冲一冲、洗一洗就可以了。那这本洗澡书呢，小朋友在洗澡的时候，他也可以阅读哦，是不会弄湿坏掉的。这就是我们华硕文化，快来喂动物朋友吃东西。